下大了，我们唱一首《知足》吧。为什么唱《知足》啊？因为你只会唱《知足》。我还会唱民谣。民谣什么？比如什么民谣？又迷之中分了。南方姑娘，南方姑娘怎么唱的？我都忘了。北方的村庄。民谣和这个地方好违和啊。那唱知足吧，来到台湾了。对，应该唱五月天。来，五月天那首歌啊、哦，预备，开始。怎么去拥有一道彩虹？怎么去拥抱一夏天的风？双手挥起来。心向地上的人，总是不能懂，不能知道足够。如果我爱上你的笑容，要怎么收藏？要怎么拥有？如果你快乐，好了，我不想听了。不是为我，我不想听了。会不会放手？其实才是拥有。当一阵风吹来，你嗨了，你越来越嗨了。路人以为我们神经病。我们现在要去一家可以看夜景的餐厅。为了你而祈祷，等会就可以给你们看夜景。感动终于你身影消失在人海尽头。啊，发现笑着哭，最痛。下山就没法了。哦，是，你先把它收起来吧。